哎，庭洲，你们回来了！今天的菜可是我和赵毅一起做的，你快点来尝尝我的手艺有没有进步。做了这么多菜呀、啊！哥，你今天可是沾了庭洲的光，你知道吗？是吗？赵姑姑。哎。为什么随便让一个陌生人进来？呃。 他，廷宙 <她 S 2>，你别责怪赵毅了，是我自己来的。我以前呢是你的服装造型师，你出席活动的造型都是由我负责的。你真的想不起来了。我和公主已经约好了，一会儿准备去吃火锅，请你立刻离开。太傅，她是我妹啊，我之前跟你说过的。我可以走。 但在走之前，不知明小姐能否给我十分钟的时间，我们聊一聊。莲莲，你要干什么？公主，和他没什么好谈的。好、嗯。这里以前是停州的书房，我们经常在这里。 讨论他服装造型的问题，没想到被他改成了这个样子。准确的来说，是太傅改的，不是穆庭舟除了这间，浴室和衣帽间也改了。你可能还不知道，我们徐家和穆家是世交，我从小和庭州一起长大。 认识庭州这么多年，除我以外，他身边没有亲近的女性朋友。庭州很喜欢我，我们已经约定好，等我留学回来，就一起周游世界。可是现在我回来了。 他却忘了我们之间所有的承诺。那他出事后，你在哪儿？为什么现在才出现？因为我哥觉得我的出现有可能会刺激廷舟所以让我暂时不要出现。我哥已经和我说了，你留在廷舟身边是为了给他治病。明小姐，我很感谢，这个时候你愿意挺身而出帮大家这个忙。 但是恕我直言，这种治疗方式非常荒谬。对庭州来说，现在最重要的是帮他找回记忆。可你的角色扮演，不仅无法唤醒他，还会让他在那个虚拟的世界里越陷越深。你和太傅的甜美时光，是剥夺了庭州的人生才换来。你有想过庭州的感受吗？ 他走了，走了。之前他们叫我来，是让我帮穆老师恢复记忆的。可是，我现在竟然会不自觉地想，就这样下去该多好啊！我是不是很自私？ 别这么想，穆廷洲回不回来，并不是公主的想法就能决定的。你我两情相悦，想要这样的生活下去，何错之有？可是我只顾自己的感受，抹杀掉了穆老师的存在，我做的所有决定。 都有可能会影响他的人生，这对他来说太不公平了。哎呀，玲玲想的这个办法好，就按她想的这个办法去做。嗯，玲玲啊，雷啊嗯，这个时候你能回来帮挺你不知道我和你阿姨心里有多么感动。伯父伯母客气了，您二老啊是看着我长大的。 霆州的事儿呢，就是我的事儿。哎，明威啊，来来来，坐坐坐。我们终于想出了一个让庭州恢复记忆的办法，快坐。您说。哦，是这样。徐林从小跟霆州一块儿长大的，他们在一起经历过不少事情，所以我们想让林林带着霆州。 去他们曾经去过的地方走一走，这样就有可能刺激到廷州，勾起他的记忆，是吧？是啊，琳琳，你能回来真是太好了啊！廷州现在变成这个样子，我真是一点办法都没有。没事的，伯母，廷州一定会好起来的。 你们俩从小在一起，伯母可就全靠你了。放心吧，伯父伯母，有我呢。这个办法确实挺好的。我不去。哎，丁正。 你为什么不去啊？啊，就当去散散心去。再说了，琳琳大老远的回来，你就算陪陪她出去散散心也好啊。抱歉，我不认识你们，跟这位徐小姐更是素不相识。我没有理由跟一个不相干的人去做什么记忆恢复之旅。 我在此处唯一的责任，就是陪伴、保护公主，其余的事情都和我无关。挺周啊，不管你承不承认，你都是我们的孩子。就算我们求你了，去一趟好吗？恕我不能同意。哎，挺周。 我想，现在太傅能听进去的，也就只有明威的话了。公主也是来劝我的。是的。 公主，请说。就算他们不是太傅的父母，但看他们那么恳切，那么思念自己的孩子，我实在是没有办法狠下心来拒绝。我相信，太傅也一定不会忍心让他们失望吧。 公主真的希望我变回穆庭洲，从此以后忘记我们之间的一切，你我成为路人了。我当然不愿意。我希望太傅永远都不要离开我。但我这么做实在是太自私了，自私到为了自己的爱情，剥夺穆庭洲恢复健康的权利，剥夺他和徐凌的爱情。 剥夺两位老人对孩子的思念，我的良心不允许我这么做。所以公主宁愿牺牲自己，也要让我去。但臣请求公主与我同行，这是我唯一的心愿。让我去目睹太傅和另一个女人曾经的过往。 算不算老天对我贪心的惩罚？好，我答应你。还有这本漫画，那个时候我非缠着你给我买，你还怕我看漫画影响学习呢。嗯，徐凌这样的女人，确实很难让人不喜欢吧。 别说男人，就连我自己，其实也无法讨厌的。真不记得。好吧平生，你看，那个时候，我们就坐在那里，像他们一样。我上大一，你上大四。你为了督促我学习啊，经常陪我来这里自习。 管着我，比老师都凶。对不起，那不是我。没关系啊，慢慢来，记忆恢复也需要时间的嘛。嗯 那你经常在这里打篮球，有超多的女生围着你转，给你送鲜花送礼物，可你呢，一点面子不给他们，通通拒绝，你还把站在旁边的我拉过来给你做挡箭牌，告诉他们我是你女朋友。但你知道，因为你这一个举动，害得我被多少女生跟你的粉丝当成敌人吗？你可要补偿我。啊！ 去里边坐吧。好。好。公主，里边请。公主，稍等。麒麟 可以了。听众。你快吃吧。云香姐，你也吃啊。多谢姑娘。以前我考试只要没考好，你就会去超市买一大堆的零食哄我开心。今天换我哄你开心。公主，这应该是你喜欢的。 平州，你，你想起来了？想起什么了？这个话梅，这个话梅是我曾经最爱吃的。你每一次都会买它，然后就像刚才那样递给我让我吃。你刚刚的动作和说话的神情和之前一模一样，你是不是想起来了？大夫，穆老师。 你是想起什么了吗，公主？臣完全听不明白他在说什么。公主，我帮你打开。 大夫，师父今天给徐琳拿零食的时候，你是不是想起什么来了？我从不觉得自己遗忘过什么。你不用顾及我的感受。其实，如果你真的能恢复记忆， 我也会很高兴的。我不希望你违心的高兴，我希望你发自内心的、真正的高兴。是否真的高兴？有的时候，由不得我们自己做选择。 该发生的都会发生。 睡在他的身体里，还是他沉睡在我的身体里？